敌后武工队第二章一。一间光线不足又很狭窄的小屋里摆着一张桌子，桌上摊有一张褪了色的地图。武工队杨子曾队长立在桌旁，手背蹭下巴磕，看着地图沉思。魏强站在他身旁。魏强，你带四个人傍晌午定要赶到康关。杨子曾用红蓝铅笔指点地图说，在那和准备过路的干部们会合了，去马家庄吃下午饭。嗯，魏强顺从地回答。从马家庄往下走，步步接近敌人的治安区，那是敌人的天下，各个据点的敌人什么时候都可能出来，随时都有可能和敌人遭遇，因此执行这次护送任务就更要警惕。杨子曾从怀里掏出河边区造的纸烟，抽出两支扔给了魏强一支。魏强吸着烟，视线由地图移到杨子曾的脸上。杨子曾的表情是那么亲切和蔼庄重。杨子曾狠狠吸了口烟，接着说，今天执行的这个任务很艰巨，要你们用很少的战斗力突破层层封锁线，踏过保定以西的整个敌占区，安全地把去冀中开辟工作的干部们送过铁路。魏强接受了任务，双腿一并行了个注目礼，大步地朝门口走去。这时杨子曾又把他喊住了，我们是革命军人，穿衣裳可不能破狼破虎的，便衣也得保持整洁。看你练习上房爬墙，把棉裤磨得露出了黑羊毛，回去补一补。魏强回手摸摸露出羊毛的棉裤，不好意思地笑着回答，是。下午在群山耸立怪石繁多的窄窄山道上，魏强和四个肩扛日造马步枪的武工队员说说笑笑地朝着康关村前进了。冬天的山风吹得挺硬，魏强他们因为紧走赶路，额上手上浑身却热得金了汗。他们时而爬上陡峭的山岭，时而跨过横卧的小河。宽宽的濮阳河冻结成溜光透明的冰板，人们活跃起来，都想在冰上溜滑一下。李东山，你穿着钉钉子的山鞋溜不了，给我烧着枪，我溜他个两样的。贾政兴致勃勃的劲头简直像个孩子，他见人们都溜了过去，立刻在冰板上紧跑了几步，左腿一蹲右腿一跪，说，我来个羊羔吃奶。嗖的一下朝东岸滑过来。嘿，还是白洋淀长大的，滑冰游泳真有两下子。李东山话音刚落，贾政溜到了岸边，他刚要立起，没注意脚底下一滑，咕咚闹了个大仰芭蕉，帽子摔出了老远，把人们都逗乐了。你呀你呀，魏强笑呵呵地指点李东山，都怨你抬得高，把他摔了个重。没关系，我这是表演老头钻被窝呢。要是他就凭那钉了14个铁帽钉子的山杠子鞋还表演不了呢。贾政说着爬起来，拾起毡帽重新扣在头上。太阳移到正南方，在康关村，魏强和28个准备过路的男女干部会合了。人们都上前询问，铁路好过吗？在什么地方过？这条道敌人是不是常出来？魏强他们对询问的事都笑嘻嘻地做了回答。来到马家庄吃过下午饭，在太阳压树梢的时候，人们都在村边集合了。魏强除单独给赵庆田、贾政做了布置外，把走的路线、应注意的事情和联络信号一一地告诉给大家。最后嘱咐说，万一碰上敌人都要沉住气，前面专有人掩护。专有人掩护？谁掩护？谁？人们都想看看担任掩护工作的人。他和他。魏强指了指赵庆田、贾政。贾政顽皮地呲着没门牙的大嘴缩了下脖，赵庆田腼腆地冲大家笑了笑。要相信他们俩。如果在封锁沟的西面让敌人冲散了，咱们集合的地点就是脚下的这个村；在封锁沟的东面冲散了，集合点就是武侯村南柏树林子里，到那里我来告诉。
一切安排停当，赵庆田、贾政持枪先一步走去。魏强派出联络兵，又把两个带手枪的过路干部安排成了后卫，就率领这支人多枪少、有男有女的队伍朝正东、朝封锁沟、朝敌人确保治安区走去。出了山沟，走过六七里地的丘陵地带，一望无边的平原展现在人们的眼前。掉在山后的太阳虽然还留下一片紫红色，不太亮的冬月却像盘子似的从东方升了起来。看，炮楼子！一个男同志指点着自己的新发现惊异地说。又一个。一个中等身材声音清脆的女同志接上了茬。戴卫强跨出一步扭头望他，他闷时都不好意思地低下了头。特别那个女同志见到魏强射过冰冷而又严肃的眼神，更窘得厉害。不要说话，这是敌占区。魏强用严峻的口吻悄悄地向后转了这么两句话。这两句话一直传到了末尾的一个人。鬼子的炮楼像望乡台似的一个一个的在平原上戳立着，扇子面低望去能望到七八个。小队长，尖兵已经上了钩。担任联络的李东山持枪跑回来报告，先过去一个人搜索，特别要严密的搜索那两座坟。魏强打发李东山走后，忙让大家停了下来。不大一会儿，几个大土坷垃从空中飞过来，落在人们的周围。这是通知前进的信号。风息了，月亮更明，夜幕山起了沉寂的平原，大地显得分外宁静。直上直下，一眼望不到底的封锁沟，真像神仙山的悬崖。准备好，过沟。魏强朝后打了个招呼，就脸朝里，像小孩打滑梯似的，哧溜了下去。脚挨住地，刚要站起来，一件东西从沟顶上砸下来。魏强知道这是溜下来的同志，忙爬起来去搀扶，一看，是个女同志。那个女同志发觉自己下钩砸住的是刚才用冷冰冰的眼睛批评自己说话的小队长，就更不好意思了，笑了笑，忙跟在魏强的身后，脚手一齐动的顺东边高高的沟坡往上爬。两丈五尺深的沟坡，魏强爬上了多一半，忽听到李东山小声的在沟沿上朝下说，这儿有死尸，别抓他。死尸。魏强紧蹬了两步，伸手扒住沟沿，一片腿跳了上去，回身伸手又把砸他的那个女同志拽了上来。离魏强不到三尺远，横握着一具赤壁倒剪双手没有头的尸体，腔子里还一个劲的往外津血浆。小队长，那边还有两个。魏强顺李东山手指的地方望去，两具赤壁的尸体也都光有腔子没有头。从没有凝固的血浆上判断，魏强知道敌人行凶的功夫还不大，也知道敌人在这里这么做，目的是要吓唬过沟的人。爬上沟来的人们都身体前倾，大迈步子，一个紧跟一个的尾随尖兵朝前走去。口令，哪一个？北面玉山店炮楼上的敌人可能听到了过沟的音响，嗷的嚎叫了一声。接着向北炮楼上的敌人也哪一个哪一个地叫问起来。根据以往的规律，敌人问过几声就会开枪。魏强急朝后转了两句，猫下腰紧跟上，就更加快了脚步。两个炮楼的敌人同时开枪了，机步枪的交叉火力像刮风般的横扫过来，子弹打得又低又密。不过魏强他们早已走远，子弹全都落在他们走过的路上。一个村庄接近了，尖兵只是领着人们贴着村边踏了过去。注意，道南的柏树林子就是咱们的集合点。魏强指着一片夹杂几个坟头的树林子往后传。他们平安地爬过了两道封锁沟，顺当地通过了大固店、张村、余桥等三个大据点，接近了离保定十八里地的江城据点。江城的敌人都是保定直接派出的，有日本兵、警备队、警察，还有一班子穿便衣的武装特务。这班子特务由一个叫佐藤的日本宪兵军曹带领着。
人们都叫他佐藤特别工作队。佐藤特别工作队在江城一带活动的挺厉害，不分黑夜白日的出来。因此越接近江城，卫强也就越提高了警惕。腊月十四的月亮悬在人们的头顶上，附近村庄传来了驴叫声，午夜到了。卫强率领人们抛开大道，扎着野的走起来。走到离江城二里地的石庄村北时，李东山匆匆地跑回来：“小队长，前面发现有人，一大溜。”“赵庆田、贾政呢？”卫强问。他俩圆的伏下不动了。赵庆田说：“像是被严的。”“不管干什么的，告诉他俩，隐蔽地绕过去。”“是。”李东山扭头跑了上去，很快又回到卫强面前。“是被严的，他们发现有人跑起来了。”“嗯，跑起来了。”卫强拧着眉头一沉思，果断地说：“不。”刚吐出一个字，远方传来干什么的问话声。“你们是干什么的？”贾政也挺气粗地反问过去。“我们是江城的佐藤特别工作队。”“哦，是佐藤特别工作队。”看，差一点没发生误会。赵庆田把话接过来，说的是那么柔和亲切，简直真像遇到自家人，不过身子伏在地上依然未动。“那你们是哪一部分啊？”对方跪立起一个来。“哪一部分？还用问？满城的山坂特别工作队呗。”“你们是山坂特别工作队呀？”敌人真的把赵庆田、贾政他们当成自己人，也就不在意了。有几个站起来，持着步枪大摇大摆地朝赵庆田他俩走过来。卫强一听对方是江城的佐藤特别工作队，即刻命令趴伏在身旁的刘太生把马步枪留给自己，叫刘太生带领人们迅速向石庄村南大坟地里撤。他和李东山准备打掩护。当人们刚刚离开，前面的枪声、手榴弹声就响成了一团。时间一秒又一秒地向前移动，赵庆田、贾政始终没见撤下来。卫强想到近三十名回冀中开辟工作的干部需要今夜送过铁路，时间不允许久等，便带着李东山走进石庄村南的坟地。刘太生和过路的干部们都围上来打问情况。卫强朝月亮望了一眼，月亮在正南稍偏点西。他知道已经过了午夜，也知道眼下的时间最宝贵，不能再拖了。忙凑近人们：“同志们，检查一下，咱们出发。”卫强说着把马步枪递给了刘太生：“你和李东山担任尖兵，扎曼地一直朝着保定车站的电灯光走。”新的尖兵箭似的朝正东走去。人们跟着卫强也快步地朝正东走起来。刚离石庄半里多地，背后传来有人在后面跟着。有人跟着。卫强一怔，又想，看是一两个人还是一大起子。要是一两个，就是赵庆田、贾政。他很希望这样。他离开队伍，蹲下来，眼睛不眨地朝后一望，却是一大溜人在行动。走得非常急促，还能隐隐约约地听到咚咚的脚步声。难道敌人跟上了？卫强想。糟，是敌人，还可能是遭遇的敌人跟了下来。他肯定了情况，紧迈了几步，赶上了排头，忙朝背后传了句：“跟紧点。”说罢就带领着人们跑起来。突然枪声从身后巴咕巴咕地响起来，卫强他们的脚步也就跑得更紧了。卫强带领人们跑了一阵子，枪声逐渐甩在了大后面。保定车站上向外照射的电灯贼亮贼亮的，越来越清楚了。从锦北面开来的火车嘁咔嘁咔地响着。撇开电灯偏南点走，过了金线河，找直奔五里铺。卫强把要走的路线告诉给尖兵李东山和刘太生。眼前展现出一条不宽的结了冰的小河，人们怕滑倒，便手拉手地扎了过去。
靠近铁路了，停在车站上的火车嘶嘶的放气声传送过来，人们的神经随着也就更加紧张了。几点钟？魏强问他身后一个戴着手表的干部。1:45。魏强从时间上知道，停在车站上的这趟列车是去郑州的37次快车，再有17分钟就从保定开出了。同志们，紧走几步，铁桥跟底下等他。他把话传向后面，就又紧走起来。五里铺村北架在府河上的铁桥出现了，高大的桥洞像没有关闭的城门。嘁咔嘁咔的声音越来越大了，铁桥两头炮楼上放哨的敌人的咳嗽声也被这嘁咔嘁咔的响动压了下去。在铁桥被火车砸得嘎啦嘎啦山响的时候，男女干部在魏强他们三人的掩护下，一个紧跟一个的沿着河边猫腰钻过桥洞外的铁蒺藜网，穿过桥洞，胜利地过了铁路。魏强顺着桥洞望着这群回冀中开辟工作的人们的背影，心里有些说不出的羡慕。他一直等人们的影儿消逝在冀中平原上，才喘了一口气，顺手把驳壳枪插在皮套里。二，赵庆田、贾政在石庄村北和江城的佐藤特别工作队碰上，能张嘴冒充其满城山板特别工作队，是魏强事先布置的。要这样做的目的，就是在和敌人遭遇上以后，对敌人来个暂时的麻痹，以争取时间，让非战斗人员迅速撤下去。这个措施真的生了效。当敌人听到是山板特别工作队时，有6-7个便衣特务一点都不顾忌地站起来就朝前走。领先的一个摇晃着脑袋，尖声尖气地边走边问，山板特别工作队知道今天午夜会哨的口令是什么？口令。贾政的枪口瞄准了他，见他越走越近，说了句，是这个。一勾扳机，八咕一声，领先的敌人被撂倒，赵庆田也八咕一声，也撂倒了一个，接着又甩出一颗手榴弹，轰的爆炸了。他借着手榴弹爆炸的浓烟，三跳两蹦地窜到了敌人屁股后面。在赵庆田甩手榴弹的时候，贾政和一个便衣特务同时抢占了一个大粪堆。要不是各站一边，中间让粪堆挡住，他俩近的就会对了脸。这时，谁都要设法隐蔽自己，待机消灭对方。敌人从粪堆的左方偷偷地把支38步枪伸过来。枪身长，亮不开，贴着贾政的后背就砰的开了枪。趁敌人退弹壳的一刹那，贾政一举马步枪，说了声，找你武大伯去吧，就把敌人打死了。倒沟里有2个鬼子，一个探着半截身子在晃动着军刀，另一个露出头来哇啦哇啦的怪叫。贾政把枪瞄向拿军刀的鬼子，没容他晃动几下，就用一颗子弹敲碎了他的头骨。敌人乱了营，一切火气都朝贾政盖过来，猛烈的火力压得贾政连头也不敢抬。窜到敌人背后去的赵庆田伏在一个坡坎上，正举起枪来寻找目标。倒沟里一个指手画脚的鬼子正好进入他步枪标尺的缺口，赵庆田知道擒贼要擒王，作战先打指挥官，一勾扳机打了他个狗吃屎。嗨呀，永山副队长也阵亡了。一个敌人吓得嚷叫开了，是让背后的八路打死的。又一个在打着嘟噜的叫喊，敌人开始骚动，慌乱惊恐起来。正面抗击敌人的贾政就在这个当儿一下滚离开敌人的火网，窜进了石庄村。贾政在石庄村口的一座高门楼下停下来，怎么办？他倚着门框想，回武侯村南的集合点，这个当然可以，小队长和回冀中的干部们又怎么样了？是不是受到了损失？即使没有受到损失，剩下3个人又怎样完成护送的任务？还有赵庆田这个家伙是长是短，一连串的事儿都涌到他的脑子里。他听听村北刚才枪炮齐鸣，现在却变得分外沉寂。
他探头望望一道西南方的月亮，知道已经过了半夜。走，找小队长去。贾政下定了决心，反正他离不开五里铺的大铁桥。把枪弹轻轻地推上了膛，保险机不关，用胳肢窝一夹，贴着墙根，悄悄地向东走去。刚走到村东的场上，一大溜搀着、架着、背着、抬着人的人群，正从西北顺着去江城的东南大道，哼啊咳地、骂骂咧咧地走了过来。王八蛋们，怎么又在这儿碰上了？贾政一见是刚才交过锋的敌人，急忙钻到一个坯垛后面去，回头望望身后，竟是坯垛、柴禾垛，地形蛮好。好。不叫老子痛快，老子也叫你们痛快不了。贾政愤恨地咬着牙，把枪端平，瞄准了一个敌人搂了火，随后又朝慌乱的敌人连发了几枪。突来的枪弹把敌人又打了个大卷脖。敌人稍一冷静，判断出对方的力量不大，马上集中火力朝着坯垛的方向扫射。贾政就利用地形和敌人斗起来。他从这座坯垛打几枪，绕窜到那边的柴禾垛后面，从那边的柴禾垛后面打几枪，又跳到另一座坯垛的跟前。就这样打打跳跳跳跳打打地和敌人玩起了捉迷藏。敌人正用全力对付贾政，猛地又从背后树林子里射来几颗枪弹。这下敌人又仗二和尚摸不着头脑了。怎么回事？八路到底有多少？这时敌人真像钻进蜂箱的老鼠，两头受气，再也不愿意在这神秘的黑夜里十分不利作战的地形上多停留一秒钟，像被打的狗儿夹起尾巴朝江城逃遁了。贾政见敌人落荒逃走了，心里不知是怎么回事，也就顺水推舟的用抽屁股枪来欢送。敌人退远了，他才发现对面200米的树林里有人也在用火力朝敌人追击。这是谁？他停止射击后猜测起来，是赵庆田个老蔫。他怎么也跑到这儿来了呢？贾政有节奏地拍了三下巴掌，对方立即击掌回答了两下。贾政一听答得挺对，正要窜出去喊，忽然想到小队长批评自己的冒失两字，忙蹲下来问二哥进城吗？树林里慢腾腾的回答，等我穿皮袄去。又联络上了。贾政听清了是赵庆田的语音，窜出坯垛就喊，好你个赵老蔫，跑上去就把从树林里跳出来的赵庆田搂起来。呵呵，慢着点。赵庆田用手捂着左臂小声叫起来。怎么？贾政关心地查看。嗯，叫跳蚤弹了一下。赵庆田不以为然地说，走，这儿不是久战之处。两人贴着村边绕到石庄村南，隐没在坟地里。借月光见地上不少脚印，贾政趴在地上仔细一看，说，瞧，这不是李东山的大熊掌。他指着鞋印说，左脚前掌四个，后跟三个，整是七个铁帽钉。又往前查看了一回，脚印告诉他俩，人们已经朝东面走了去了，再追也来不及了。他俩在一棵大柳树的跟前肩靠肩的坐下。伙计，我求你点事。赵庆田扭着脑袋望着贾政。什么事？你说吧。听过赵庆田的话，贾政有点莫名其妙。你答应了我才说。我答应了。好，求你回去千万别暴露我负了伤。那为什么？你看今天有一大群干部回冀中开辟工作去了，明天我们也会跳回冀中去。假如上级知道我负了伤，就会把我留在这边。那怕什么？留下是养伤，又不是怕回冀中的胆小鬼。你看你，说着说着就变了卦。赵庆田有点埋怨，稍沉思，又央求地说，我的好小贾，从一参军，咱俩就在一个连队，虽说有一度分开了，你还是了解我的。说真的，就是我这胳膊打断了，我也要回到冀中去。我不愿意手拿着武器
在这边瞅着鬼子杀害自己的亲人，糟害咱们的家乡。我求你，求你在这一点上帮我个忙。最后这几句还带点哭音。常在一个战壕趴着的战友贾政自然了解赵庆田的心。他知道赵庆田不论什么事不考虑成熟是不肯说的。现在他听了赵庆田的要求，只得点头答应了。你答应了，回去有人问，请你还要帮我打打掩护。行，不过你还得买通咱那卫生员。那好办，难办的是咱们小队长。可不，咱小队长的眼尖得像把锥子。这个小队长不问便罢，问上了咱们就演双簧来蒙混。月亮偏了大西，后半夜的寒风吹透他俩羊毛絮的棉衣。他俩爬起来，急忙奔武侯村的集合点走了去。拂晓以前，又有三个带枪的人出现在石庄村北。他们由东向西拉着很长的距离漫步地走着，像在认真地寻找什么似的，土念、粪堆、倒沟、坑壕，处处都查看一个遍。有时他们烫到几颗子弹壳，有时他们看到一滩凝固的血浆和被血染污的白棉花。小队长，他们可能从另一个地方走了。李东山说。可能没有尸体吗？魏强很愿意这样。会不会被俘了？刘太生本不想说，但又压不住。被俘？除非是他俩负了不能动弹的伤，叫敌人给抬走了。这一点魏强不是没有想到，就是觉得可能性不大。忽然一个闪亮光的小东西被他踢得滚了鸡滚，他猫腰拾起来，是支水笔。贾政和赵庆田是没有水笔的，这支水笔是谁的呢？敌人的？还是过路的干部们丢的？不管谁的吧，先捡回去再说。走，奔武侯村南柏树林子集合点去。魏强把手一挥，领头朝正西走去。黑乎乎的柏树林子越来越近了，还有150多米，魏强就迫不及待地啪啪啪地拍了三下，柏树林子里立即啪啪地还了两声。魏强一听有门，忙蹲下，两个手掌圈捂着嘴唇说：“二哥，进城吗？那边随着答出，等我穿皮袄去。”魏强高兴地迎了上去，立刻和赵庆田、贾政二人汇合了。五个人像叠罗汉似的紧紧抱在一起，就好似久别重逢那么亲热。革命感情冲击着每个人的心，每个人都激动地流下了热泪。魏强他们听了贾政、赵庆田述说了战斗经过。李东山向赵庆田左臂被打破的地方一拍：“你这衣裳怎么撕破了？”赵庆田没有提防，叫李东山这一巴掌打得又呵呵呵的疼叫起来。怎么？李东山一怔，怎么了？魏强、刘太生都赶上来问。没有什么，他打着我的小窗了。赵庆田疼得噙着泪水，怕人细看，捂着臂膀说：“这破的地方是叫小枣树挂的，穷长狮子腹长疮。昨天换药，我看了看，长了有这么大。”李东山这一拍，保准又拍得流出脓来。贾政比比划划的一说，还真给赵庆田遮盖住了。真对不住，来，我给你拿枪。李东山抱歉地说：“来，把枪给我吧。”魏强伸手去抓赵庆田的马步枪，怎么我就不知道你长疮呢？不要紧，不疼了，我自己拿。赵庆田话才说出，枪已被魏强抓了过去。西山头拖住了即将沉下的月亮，皎白的月光变成淡红色，并且比在头顶上大了许多。启明星从东方跳起来，小北风嗖嗖的刮，四周村庄鸡啼了，天快明了。魏强将赵庆田的马步枪朝自己的肩头上一撂，说了声走。五个人怀着胜利的心情，快速地向西飞奔而去。